近期黄明昊因为新专辑受到了不少粉意，在18张个人首张专辑中有一首歌曲名叫《月球漫步》，而这首歌是黄明昊和金子涵两人合作的歌曲，并且从新歌的海报中来看，金子涵的名字比黄明昊还要明显。对于此次的新专辑，不少粉丝还是表示非常不满。作为黄明昊的个人首张专辑，18张专辑中加入了金子涵的名字，也自然是遭到了不少黄明昊粉丝的抵制。不少粉丝都表示拒绝金子涵捆绑，甚至还有粉丝表示月华在夹带私活。昨日黄明昊粉丝24站发布联合声明，拒绝个人首张专辑收录同公司艺人合作曲，拒绝个人首唱会出现同公司艺人。对此黄明昊发长文回应新歌海报争议，粉丝仍要求将其与金子涵的合作曲从专辑中删除。最终黄明昊应粉丝要求删除了与金子涵的合作曲，粉丝合理维权成功。